我觉得我离你越来越远了，李然。我是真的想做你的男朋友，我想光明正大的跟你在一起，但是我觉得我好像做不到了。你别生气了。我没有生气。 就是害怕，害怕我不能跟你在一起，害怕我们只能做邻居，怕我们只是姐弟，怕我们的名字不能在一起，我怕唐薇薇就是唐薇薇，林然就是林然。 把你手给我，这是给我的。 某人不是说，假如可以假一辈子的话，也能变成真的吗？既然他们都已经知道了，我们也没什么好顾虑的了。林然，我们坦坦荡荡重新开始。这次的开始，不是假的，也没有谎言。 我心里藏的那个他，用细沙绘成花。风吹散的梦还在喧哗，月落下，你看见吗？我心里想的那句话，明知道没回答，可我偏要用爱做法，将你融化。 藏的那个他，用细沙绘成花，风吹散的梦还在喧哗，月落下，你看见吗？我心里想的那句话，明知道。